哎，这里还能买废料，1800。布里奥拆船厂，太满了。你怎么带个点？啊？幻云，哦，降了价格。幻云4.4吗？海南草要1万，哎，没降呀，价格。虫卵降了呀，价格。虫卵砍了呀，23000ESU，少了个0，他是少写了个数字还是砍了？直接砍了是吧？虫卵价格。迷宫18万。迷宫也降了，虫卵23000了，我操！虫卵大砍了呀！不知道上内有时候还改不改？23000一个，现在就迷宫还是高价。霓虹8000，冠军2万。黑寡妇也砍了呀，黑寡妇砍到6000了。战胜符合才叫7800，这里好便宜，派罗卖的贵一点。砍了呀，虫卵，他有可能不是写错了，估计是真砍价格的。23000，凯成和那个黑寡妇，哇，黑寡妇砍的更狠，6900。黑寡妇原来不是2万吗？操！通了23000开的，服。迷宫18万还可以。